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的小城堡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托马斯小火车呀，都在这里喽，要过我们的小城堡了。来看一下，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一排再走这里，我们一节一节的慢慢来。我们这一个呢，路小一点，我们走小火车，好不好？咦，我们走小火车喽，这个小的从这里面走喽。咦，来看一下，这里大的，我们再走大的，是不是？咦，哦，来看一下，咦，小火车进城堡喽，进我们的城堡大门喽。咦，看一下，哇，看一下小朋友们的小火车进城堡喽。咦，进我们的城堡喽，进去喽。我们转回来吧，我们从这里给转回来喽。又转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咦，我们的小火车托马斯电这个木质小火车是不是特别的漂亮呢？咦，看一下，这一个呢是带眼睛的，对不对？3只，这是嘴巴，这2个是眼睛，是不是？来，再介绍一下第2个，石头一样的小火车，还有第3个，咦，是不是呀？带项链的，还有这一个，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一节，让它走过来吧。咦，走过来，我们都开过去喽。哇，都开过来了，是不是？这一节呢，是我们的蓝色的小车队。来给小朋友们看一下我们的蓝色小车队。咦，蓝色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的小城堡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托马斯小火车呀，都在这里喽，要过我们的小城堡了。来看一下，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一排再走这里，我们一节一节的慢慢来。我们这一个呢，路小一点，我们走小火车，好不好？咦，我们走小火车喽，这个小的从这里面走喽。咦，来看一下，这里大的，我们再走大的，是不是？咦，来看一下，咦，小火车进城堡喽，进我们的城堡大门喽。咦，看一下，哇，看一下小朋友们的小火车进城堡喽。
们的城堡喽，进去喽。哎，我们转回来吧。我们从这里给转回来喽。哎，又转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咦，我们的小火车托马斯电，这个木质小火车是不是特别的漂亮呢？咦，看一下，这一个呢是带眼睛的，对不对？3只，这是嘴巴，这2个是眼睛，是不是？来，再介绍一下第2个，石头一样的小火车，还有第3个，咦，是不是呀？带项链的，还有这一个，哦，哎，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一节，让它走过来吧。咦，走过来，我们都开过去喽。哇，都开过来了，是不是？这一节呢，是我们的蓝色的小车队。来，给小朋友们看一下我们的蓝色小车队。咦，蓝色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。嗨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的小城堡，对不对？我们的托马斯小火车呀，都在这里喽，要过我们的小城堡了。来看一下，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一排再走这里。我们一节一节的慢慢来，我们这一个呢路小一点，我们走小火车好不好？咦，我们走小火车喽，这个小的从这里面走喽。咦，来看一下这里大的，我们再走大的，是不是？咦，哦。来看一下，咦，小火车进城堡喽，进我们的城堡大门喽。咦，看一下。哇，看一下小朋友们的小火车进城堡喽！咦，进我们的城堡喽！进去喽！哎，我们转回来吧。我们从这里给转回来喽。哎，又转回来了，对不对？咦，我们的小火车托马斯电，这个木质小火车是不是特别的漂亮呢？咦，看一下，这一个呢是带眼睛的，对不对？3只，这是嘴巴，这2个是眼睛，是不是？来，再介绍一下第2个，石头一样的小火车，还有第3个，咦，是不是呀？带项链的，还有这一个，哎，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一节，让它走过来吧。咦，走过来，我们都开过去喽。哇，都开过来了，是不是？这一节呢是我们的蓝色的小车队。来，给小朋友们看一下我们的蓝色小车队。咦，蓝色。